沛县军美食。这个盘子摆得漂亮，这个啊，吃点吧。脆皮鸡，这什么东西？老是北京铜火锅。金饼打野小公鸡。哦，特特菜。这个呢？这原来的。哎，这个呢？这是狮子头，特色狮子头啊，特色狮子头，怎么吃的？就是红烧的，红烧狮子头的，肉泡饭的米，对，就这么玩儿。看我躺在这儿煮的，就是徐州特色一肉泡饭，我在信宜拍过的，肉泡饭用小火。老北京羊肉火锅，烧炭木炭的。这个什么菜啊？这什么豆腐呀？水宁老豆腐。啊，水宁老豆腐。这个叫自己做的，这关键对。盘子。啊，又我这一趟又喝了没喝了又？喝了没？咱那趟喝疯了，喝了早班吃了，早一清早的早说。差点把我劈了，我都没那个。牛肝，切的也。啊，不是驴肝，驴肝，天下第一肝叫驴肝。驴肉有骨肉，这两个有骨。驴肝。就咱就这个什么。干一个，干一个啊！炸雷子。还炸雷子，不能炸。搞一大口。哎呀。来一个沛县极品骨肉。来沛县不吃这个大黄狗的，今天我转溜了一圈，我再吃，就是大黄狗。黄狗肉很好吃。烤的太差了。啊，你是天天喝，天天喝，干大的馅儿。那我等你一会儿。咱是背跑，说说小的们几个，我干。来大口，啊，吃吃这个老北京涮羊肉。快点。有晃，哦，明天上午。你给我打电话吧，几点钟？我有这么大的时间呢？干啥？干点，干点，放雷子！哎呀！啊！那可不用。哦，少来点，我这边你好多了，你比我能喝。我行，我可能我可能少来，我可能有点。你加我的。酒下去都快，碰到我好朋友。这个直接是一有两个人下去了。来，你上一份这个羊肉卷，这个我们搞了两份羊肉卷了。你看这个老北京火锅太好吃了。你尝尝，你的老婆他们尝过了，不是当累了。你看，这个只有沛县人民才能这样。大口喝白酒，大口吃这个狗肉，真幸福。干掉了，一般人吃不下去。像早晨吃烧饼，我也是勉强的能吃住。我吃几次了？我差点把噎死在这。我吃。对对对，那些都要吃肥的，搁这。早晨吃肥的，用烧饼一夹。我为什么他吃不下去？不，真吃不。我就吃不下去。我就吃不下去。这样的素的难咽。难咽。必须要吃内馅，肥越肥越好，给它下下，是不是？人叫内馅，素的多，对，素的多，它素的不好吃，非洲素，老婆子，做的也有皮也有素，对，很好。那它叫极品，你要是非洲人，那不叫极品。哎，还能是骨肉，刚刚的。这个就是这什么馅呢？什么馅呢？这个什么馅？韭菜。啊，韭菜。好，韭菜鸡蛋好。韭菜鸡蛋，这水煎就是用绵汤呀，对。对。